在日本无意中发现了火影忍者里的一乐拉面，这一盒竟然要100多块，咱们尝一尝到底好不好吃。打开看看里面装了什么。三包面，三个酱，然后还有一张纸，感谢选择一乐拉面，日本第一的拉面。制作方法非常简单，直接放进开水里就可以了。计时器提示为1分30秒。这步很关键，煮好的面一定要把水控干。哇，大家看这猪骨汤料看上去太有食欲了，再用300毫升水给它兑开，把咱们的面放进来。大家看包装上的图片是这样的，实际是这样的。哎呦我的妈！此时距离这碗面坨掉只有10秒钟时间，我赶快冲到超市买了这些食材来拯救一下。叉烧、木耳、溏心蛋、漩涡鱼饼、葱花、海苔片，大家看经过我这一拯救是不是还原度非常高。咱们来尝一下，这速食包装的一乐拉面猪骨汤的味道很浓，面很筋道，唯一的缺点就是和图片差太多了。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酱油推荐指数。